久没有回到家乡。真的不一样了，淳朴的景色还在，笑容依旧。不同的是，越来越多人来到屏东，享受休闲的生活。骑上自行车道，体会幸福的感受。的景观装置是艺术家的心血结晶，环保结合创意，打造更美丽的单车国道。在六堆客家园区放慢脚步，享受湖畔的美景，让呼吸与空气合而为一。保有原始生态的湿地公园，是最好的自然教室。
慢活的气氛。屏东就是这么美丽。还有着更多为单车族规划的路线。在轻松惬意的环境里，所有的烦恼你都可以抛在脑后。这是单车族的天堂，我所爱的家乡。来自哪里？欢迎你来这里，体会悠闲慢活的幸福屏东。